这部法律是香港繁荣稳定的守护神。这部法律啊，就是啊，要惩治极少数严重危害国家安全的犯罪分子，对他们高悬利剑，对干预香港事务的外部势力形成震慑，充分的保护绝大多数香港居民的生命财产安全和所享有的各种权利自由，也包括充分保障在香港的外国投资者的合法权益。所以他将发挥呢香港繁荣稳定的定海神针的作用。